活了这么多年才知道，原来冰箱这样清洁最干净。一、冰箱使用时间长了，里面就容易结冰，用刀或铲子又容易损坏冰箱。今天教你一招。首先把电源拔掉，然后准备1大碗开水放在里面，关上冰箱门，等待10分钟左右。我们开门看一下，只要轻轻一碰就掉了。2、冰箱用久了密封条老化，密封不严，不保鲜还费电。今天教你一招，用吹风机对着封条吹2下，密封条就会恢复原来的吸力，保鲜又省电。3、冰箱怎么调最省电？冬天调到5至6之间，夏天调到2至3之间，春秋调到4，数字越大温度越低，根据室内温度这样调，制冷效果最好。4、白醋加白酒，毛巾蘸取溶液，擦拭冰箱，去污效果明显。牙膏、小苏打、白醋擦拭冰箱封条，轻松去垢。茶叶、白醋、清水，有效去除冰箱异味。5、冰箱用久了，经常有积水和异味怎么办？我们只需要找一根细钢丝，穿进排水桶，把里边的结冰和脏东西捅开，然后打开后盖，取出积水盒。我们会发现里面已经很脏了，去冲洗干净，再原样装回。学会记得转发，让更多人知道。